好啦，各位，我手上呢部咧就系 Canda 嘅 8K 嘅全景相机嚟嘅，我买咗几个月噶啦，但系咧疫情嘅关系咧就从来都冇试过带出街影嘢喎。咁啊，寻日试过咧影咗 5K 放喺呢个汽车顶度影之后咧，同埋放埋上 YouTube。我就放了三個鐘頭才放到上 YouTube， 所以今天呢我就想拿個 8K 出來做這個實驗，那一會兒我一樣地揸住這個機器拍8分鐘的 8K 片，那我看看我的機器剪不剪接到先啦，剪接到之後呢我就再嘗試一下呢今晚呢放上去 YouTube 看看陳同機點，看看要放幾個鐘頭、啊、才可以放到上去。现在呢我就由我家呢就走下去啦、这里是因为花园、啊、那呢我这样讲已经讲了几久了，我已经讲了分几钟了，因为昨天那段片呢就八分钟的，但我今天一样用八分钟，那看看对比一下个时间要几久、啊、那今天就不放车顶了，這架機太貴了，放上車頂飛了下街不知道怎麼辦、啊、今天陽光普照、啊、去深圳的啦，我們
三個，即係我剪嗱，我已經影咗八分鐘以上嘅片啦。睇下我剪唔剪到呢個八 K 片啊？八分鐘以嗱，我而家影咗八分四十幾秒啦，咁啊足夠片翻去剪成一條八分鐘嘅片。首先睇我個電腦剪唔剪到先。嗱，我而家身處嘅就係油棚嘅對面啦。好啦，今日到此為止啦，拜拜。